这也太乖巧了，而且特别亲人。帮朋友买的绿桃鹦鹉到家了，这还是一只雏鸟。绿桃的眼睛好漂亮。这也太乖了，我家绿宝刚到家的时候也像它这么大。绿桃小时候嘴巴是黑色的，长大以后嘴巴颜色就会变淡的。小家伙实在太可爱了，婴儿般的眼神。这也太乖巧了。绿桃虽然价格不贵，但是长大后非常漂亮。这小眼神看着真机灵。绿桃鹦鹉非常适合新手，体质非常好，而且特别亲人。太听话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动物的朋友可以关注我。